丽丽，衣服装完了没？装完了。装完了走。爸爸说下午还有拍个片子啥的。走吧，这衣服都不收拾了，回来收拾。走吧，回来收拾吧。我妈刚从重症出来没2天，然后情况呢也不是很好，她脖子呢插了一个喉管，然后呢人不能流太多，防止那个感染，还是要24小时不离人的，我们就要换着来。我们回来了2、3天，这次让我爸回家，休息休息。去把我姨和我舅他们也接过来，看看我妈。现在刚好，现在给妈做自由对水，走。你再大点，只要要啥就大。你现在给妈做饭，我现在把爸和舅舅送下去，车子来了，让他们回家。后面我去把结果给大夫拿上来。好，你去吧。正在打印，请稍后。孙子今晚又睡这了，他怕打呼噜吵到别人，一个人搬到这里来了。这附近没有人。他这个打呼噜也要看，你看憋了好久了。哎呀，孙子，你不能这么睡的。你这么聚集嘴都治好了。我之前还没发现啊，你打呼噜是这个样子的。今晚我睡在他旁边，他娘的，吓死人！孙子，你平时没有发现你打呼噜这么厉害吗？我有。你以前打呼噜也不这样。我也不知道。明天带你去看看啊。海丽，你睡我旁边能睡着不？咋能睡不着？咱爸咱妈以前都打呼噜。那你睡这冷不冷？我盖了2个被子。哎呀，哎，你去把这个灯关一下。给院长打个电话，让他把灯关了。睡觉。起床了。热了没？差不多了。孙子，你说妈吃这个营养高不高？肯定高啊，牛奶加这个蛋白粉。妈，吃饭了哦，不睡了哦。没劲。好，烫一下就行了。天才亮起来哦。不烫。给你拿了个肉夹馍。孙子，吃完饭了，该干正事了。走。好了，挂。这边还有2个人。2人。
大鱼上我就不擦，我就不想那个。他这个还是比较严重的，人家说，现在要做一个啥呼吸检测，然后再做一个喉镜啊，核疗好像报不了。我们现在下楼1楼去问一下。700多，核疗报销不了。报销不了。哎，我不做了，回咱们妇产去。算了，你在这一坐吧，人家毕竟大医院。哎呀，没事，你先坐嘛，咱做了，人家是大医院，肯定设备多一点嘛。回家报销下来就花300-400块钱。哎呀，我知道你现在想每一分钱花在刀刃上，但是你这个必须得做。走，700多就700多嘛。做不做？做。做啥？那个。一做就行了。啥那个？不用犹豫。还在犹豫。啥乱想感觉？你做检查寝室就行了。啥就是？你都先检查起来，比如说下贼了，你看做没有啥用？还在那嘟囔着呢，做那个呼吸检测500多，别的接受是吧？就接受不了这个500多的，一直在那嘟囔。完了。初步的诊断就是鼻咽那里处地方都狭窄，是什么导致的？你说？肥胖、脖子粗短，然后呢，这个呼吸检测睡眠它还是需要预约的。检查当晚必须留陪人1名，9点到明天早上6点。那咱俩今晚就不用睡楼道了啊。500块钱1晚上。那咱妈那边按9点过来，能不能忙完？护工那个姐姐的话，一般都弄完了，都睡觉了。那我们回去再问一下啊。上面还有啥事没？给护工交代过了没？我给那个姐说过了。说过了。没啥事了。那就是咱俩去走。把我妈安顿好之后，我姐姐在看着。今天晚上陪孙子过去做那个监测。你去称个体重看看。多少了？190。190。厉害。190。他1.64米，还给人家说1.67米。500块钱睡着啥感觉？就带了个这。你看，脸上成花包包了，有感觉没？没啥感觉，啥感觉都没有。这边是有一个电脑，上面测那个啥的，我也不太懂。他都已经睡着了。其实来做这个之前呢，他一直就在嘟囔着花了500，因为现在我们确实每一分钱都要花在刀刃上，所以呢，他就一直觉得这个500块钱做这个真的有点划不来，太奢侈了。但是他这个打呼噜确实很严重。经过我妈这一件事之后，我觉得我现在真的是再也经不起折腾了。因为我身边确确实实有发生过自己的亲戚那边就是打呼噜直接人没了的情况，他就是因为打呼噜没的。所以他这个打呼噜是真的必须得看。再一点就是由于我妈这件事之后，所有的自身问题都得重视起来。护士说明天早上出结果，我们就明天看结果吧。结果怎么样？人家说要带呼吸机了。要带呼吸机？没说做手术啥的吗？手术是现在说体重太重了，没必要做。那现在最主要一个就是减肥。先减肥啊，减肥带呼吸机就这俩。看不懂，你就减吧，你先减肥吧。减肥。检查出来是没有问题，就是还是单纯的肥胖。就是太胖导致。所以说减肥吧。呼吸机就等妈出院了之后再去给你买一个吧，到时候回家和二哥一块去跑步吧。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喜欢玲玲的给玲玲点点关注，点点赞，拜拜。